OK。本所于四月十三日一时许接获报案，称昌平路民宅因烧金纸而发生火灾。本所巡逻员警立即赶赴现场，见一名九旬老奶奶坐于家门口，那屋内的金炉及周遭却有明显的火势。那警方经询问陈姓老奶奶，得知哦，其女儿系为了清理家中的废纸，烟与金炉进行燃烧，为造成火势过大。他们过程中虽尝试以水哦进行喷洒，为仍无法将火势扑灭，并告知哦其女儿尚在屋内。那巡逻员警听闻后，立即持巡逻车内的灭火器进行喷洒，见火势变小后，立即进入屋内哦，将陈姓女子寻获并带离火场。初步检视陈姓女子的一个伤势哦，有些微的脖子及手部的烧烫伤，那所幸意识清楚，行动正常。民警立即与救护人员协助哦，将这个陈姓女子送往东明总医院进行诊治。那后续火势由消防人员哦，顺利有将火势扑灭。